7:45，台北股市现在可以看到呢是上涨6点。现在市场热烈在讨论的是什么？船票要不要换机票？因为我们看到成交量哈居高不下，长荣航、华航今天股价都是算强劲。虽然长荣航现在是小幅又回到平盘，但是现在市场啊，现在都在看说，哎，外资这个买的力道很猛，哎，从11月份一直布局到现在。好，那我们怎么做思考呢？赶快帮大家邀请到我们华冠投顾的专业分析师范正宏老师。正宏老师早安。宜萱早，观众朋友大家早。好，整个盘势要先来解构一下，今天指数在这边是算稳啦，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啊，昨天是台积电很激情的大涨嘛，那今天带动的是一些设备厂商，还算蛮不错的。那当然这个电子这边还是帮我们来关注一下，还有现在市场现在注意到了，哎，航空股好像不容小觑，又开始发现外资啊、投信、自营商怎么买的这么勤，所以现在这边大家看着这个，哎，指数这样涨上去，虽然乖离率又很高了，但是又有一个问题出来了，现在要不要船票换机票啊？好，那船票不要换机票哈，因为基本上我都是不太建议大家过度追高啦哈。那当然说这个航空股的利基在哪里？其实昨天礼拜一的时候，其实我们稍微有聊过，对，我们礼拜一有提到。哦，其实就是这个边境解封的概念。那其实这个，因为他们主要分为空，就客运的部分，哦，飞机就分为客运跟货运的部分嘛。那这个货运的部分，基本上就是目前的市场看法是说，明年的货运的运价，哦，基本上还是居高不下。那居高不下就代表，之前说过嘛，居高不下价格稳定，哦，那就是代表没有成长。那这个其实是不是不能说好事啦，因为就没有成长嘛。可是问题是边境解封之后，这个客运的运量会回来，那加上这个它到最近通膨嘛，那票价加上石油上涨，哦，基本上就等于说，欸，除了这个货运的价格可以持续在贡献获利之外，那除了货运这贡献获利之外，那客运的部分可以增加这个，再增加这个营收，所以变成说对明年的这个航运的复苏，哦，是变成说另类的非常有期待，哦，所以这部分就推升了最近的这个航空股的这个行情。那当然另外是在说，在这个油价部分大家会担心嘛，那其实长荣跟这个那个华航齁，其实也有讲到说这个价格的部分呢，他们是有可以持续做转价的齁，就是这个部分，所以基本上也算是偏向正向的解读，所以就变造就说，对，虽然我们这样变成我们买机票可能要变贵了，对啊，但是出国可能旅游变贵，可是我想这个大家可能都闷坏了齁，因为很多人都是习惯一年可能出国玩一两次的这种嘛齁，所以变成说明年会变成3次4次这样子去把过去这一两年的状况去，去这个去发泄出来齁，这个大家是说大家的想象空间啦齁，那当然是说我还是觉得说整个市场来讲，这边是短线的确在追逐这个题材，那当然是说短线涨多了不一定要去做追价，那当然我也说过啦齁，你要做追价的话就是一样那句话，就是说没有不能追的股票齁，但只有不会控制风险的人齁，所以说如果真的要追的话还是要注意一下风险的部分，那当然说短线来说，如果说对保守投资人想要操作航空股的话，我觉得可以耐心等等看齁，等等看说最近整理状况，如果整理状况还不错的话，量有缩下来，有走出个一两周的整理的话，其实那时候再去做布局参与下一段的行情，其实相对来说其实或许会比较稳健一点，因为到时候防守点整理过程防守点会出现嘛齁，所以这部分就提供给大家去做参考。那整个盘势部分，其实今天盘算是整理盘了齁，因为大盘的估量，我这边软体显示是现在是到3366亿齁，所以量是明显的缩下来齁，相近于昨天接近4000亿的量。那所以短线我觉得指数在涨多，全指股的连续带领大盘涨了3天之后，有一些震荡整理齁，休息我觉得是正常的。不过今天稍微有个缺点齁，就是说今天盘面没有看到太明确的主流，但是说元宇宙啊，或者说一些像刚刚有讲到半导体设备的厂商在涨，但是并不是说很全面的齁。那元宇宙这部分强的还是很强啊，那不涨的可能就还是在那边休息。那我觉得这部分还是持续大家可以去做观察。那当然就指数来讲，目前就一样齁，大家很多说昨天看到美股跌啊，其实就有一些那个网络上朋友就是说，哎呀，这个时候是不是要反转齁，我是觉得说看法是一样，美股台股短线在上涨之后，短线是没有头部现象的齁，所以如果就算真的假如真的不信啦齁，真的不信接下来台股跟美股都进入修正齁，可能跌个1-2%齁，就指数的1-2%，那但基本上还是应该先持续站在多方齁，因为毕竟现在就没有头部嘛齁，那
目前均线也开始全部都重新转为这个往上嘛，台股的部分，因为季线的部分在前天是正式的翻阳，那这两天接下来这个季线是持续扣在这个八月份的低档啊，所以大概礼拜一有说到嘛，大概有两周的安全期嘛，所以这两周基本上指数应该是不会有太大的问题哦。那这边的话就是持续去往下看，那当然是说短线来说有没有什么国际的数据要特别注意，其实就是今天晚上要公布的这个 CPI 数据哦，那 CPI 数据就是看市场接下来去怎么去做反应，因为我是觉得最近的数据公布后都是市场的反应是有时候会有点反向啦，比如说像上礼拜不是联准会确定要那个要 triple 嘛，然后也有提到那个通膨的问题一些担心啊，就是虽然说仍然坚持说这个通膨是暂时性的，但是他们有提到这通膨的确是比预期，然后通膨状况比预期想的还要严峻。好，那其实正常来讲，我们正常的这个思维逻辑都是说，哎呀，通膨比预期严峻的话，那其实市场可能会祭出一些调控的策略后去压抑通膨，那就是当然说最终的手段是升息嘛，但是其他可能就是类似这个减少这个资金的释出啊之类的，那其实这代表说应该是美元会比较有机会是去做上涨，然后美债殖利率有机会上涨，然后股市比较容易下跌，可是市场就完全走反向，所以如果说基本上公布出来那个 CPI 数据，如果还是高于预期的话，那正常我们的思考方向也是一样嘛，应该是美元会涨，然后那个债券殖利率会上升，升息预期会上升，股市会跌，可是到底市场会怎么反应，我觉得我们还是看一下晚上数据公布出来的结果再说，是因为毕竟最近真的数据出来的时候市场说反应都不太好像都跟我们原本预期推估的是有点不太一样的，对，所以我觉得这边就先观察。那当然是说，以这波指数来讲，当然是说非常强劲，然后那我是觉得说这边就是持续观察下去就好。那当然说，以最近的族群题材来讲，其实除了这个做梦题材的元宇宙以外，其实其他不管是像车用啊，还是其他一些，就是前阵子表现比较强势的个股，其实最近都出现一些比较大的修正。那我是觉得说，这些修正强势股一样，就是整理过后，等这些低基期的反弹告段落之后，其实资金是有机会回来这些强势族群的。那我觉得就持续关注后续的一个介入机会就好。好，老师，那我们看一下，像今天我们盘面上，其实很多人还是在等待说，看一下这个特殊应用化学半导体，因为我们有发现它的走势，其实我们有提到跟过去之前一个月它走的标法有点像，那今天现在是有一点流上长上影线，有点被洗下来的感觉。老师，您怎么看待这三档化学三雄？好，那特殊化学部分，其实我看法应该说我这边应该我诚实讲这部分我没有很深的去琢磨但是就我之前自己了解是说，台湾的这个特殊化学品件在国际上是比较偏向二三线的。是偏向二三线的所以它不是比较不是市场的一个主流，所以我是觉得说这部分，当然说之前大家应该有印象有深刻，就九月份那时候其实整个特殊化学其实已经先涨过一波了那时候是大家都在讨论这个话题嘛，那其实也是整理了一两个月一个多月之后，最近又有点重新再走出上涨的这个力道那其实刚刚我却提到强势股休息其实就有点类似这样子，他们就是会开始去做轮涨。那特殊化学这部分我自己是比较没有，就刚就像刚才讲，没有深入去做了解所以我觉得这边就是我真是比较偏向观望因为我觉得这一块呢，基本上他们的营收相关的，基本上也没有看到一些比较强劲的成长，或者是就是基本面这一块，所以我觉得这一块可能比较偏向题材，然后就提醒大家去做注意就好。当我说你要介入，因为你说有些操作可能是纯技术面，它完全不看基本面的你要这样真的你想去操作特殊化学，就追强势股，真的也不是不行啦就还是用那句话，你要追都可以只是就是留意一下这个防守点的设置。那当然比如说像特殊化学其中档比较红的，像是1711的永光嘛那甚至今天也收上影线，那我觉得说这对他今天本来早盘走不错，但是现在好像被洗下来。被洗下来，那我觉得说他今天的量能基本上也比昨天大，但是目前看估量就是以目前的估量来看，其实大概是22万张。那其实大概也是跟这个前天那根长上影线就是长黑 K 是差不多的量能所以我觉得短线这边可能就是持续的比较剧烈的震荡，因为我是觉得说像这一类比较不能说没有基本面支撑就是说他们基本面的强度没那么强的个股，靠题材上来的，有基本上就是波动容易大，那操作的话就是要特别小心。好。